哎，接下来再讲一个关于命运的问题。命运的问题，我觉得这个命运这个问题呀，哎，我们现在的人，现在这个时代呀，整个社会都充满着一种不确定，不确定。这个全球化的时代，让我们更容易感受到一种无常多变。在过去呢。社会比较不太发达的时候，我们会感受到这个生命的稳定性，相对的稳定性会强一点。今天的这个不确定性，好像这个会显得比较严重，因为我们的命运跟今天的命运，跟整个世界的命运都被捆绑在一起的，你看美国啊或者什么地方发生一些事情，好像我们都会受到影响。中国都会受到影响，就说明这个人类的关系啊越来越密切，还有随着这种生态环境的恶化，天灾人祸也越来越多，所以今天的人你需要能够这个比较有良好的心态去生活啊，这个不容易。这个社会，我觉得中国的社会最大的问题其实是。人的心态问题，心理问题，当然每个人呢也都会在关注自己的命运，其实很多人还会相信命运的，会相信命运的。当然，首先人到底有没有命运？人到底有没有命运？如果是唯物论者来说啊。可能认为人是没有命运的，这个好像这个宇宙啊也是莫名其妙的，这么爆炸了一下，然后就搞出一个宇宙大爆炸，宇宙大爆炸的这个我们这个地球啊，你看在这个很多星球里边，地球也是能够出现这样的一个可以适合人类居住的，可能也是挺莫名其妙的，那我们能够成为一个人，好像这也是挺莫名其妙的，怎么就，所以如果你要从这个唯物论来说呢，这个生命的发展它是的出现啊，一切都有很大的一种偶然性，但是我们知道过去传统的这些宗教哲学啊，多半很多还是他会相信人这个有一些宗教，很多宗教哲学。他还是会认为人是有命运的，甚至呢还有一些宿命论的说法。这个宿命论的说法就是说，认为我们的人的命运啊，它是一个，就是它是定好的，它是有定数的，它是定数的，这叫宿命。那佛教呢？佛教他当然也是相信人是有命运的，佛教也相信人有命运，但是佛教跟宿命论不同的地方在哪里呢？佛教认为，这个人的这个命运啊，它是可以改变的，它是可以改变的，这个是佛教跟其他宗教哲学不同的地方。那这个是第一个，就是要相信人是有命运的，就像万物的生长都是有它的规律，所以佛教呢，它是属于一种规律论，它认为一切的产生存在都是有它的规律，那何况命运这样的一个。人这么样的一个万物之灵这样的，它的存在怎么可能会没有命运呢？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呢，如果说有命运的话，这个命运谁决定的？谁造成的？如果按其他宗教来说，这是由神决定的。神造成的，神给你安排，你怎么样？
啊，一切都是神造成的，或者是用外在的力量，外在的力量决定你的命运，你自己是做不了主的。如果要改变命运的话，也要靠神来给你改变。就像他设定了一个密码，他重新改变一下，修改一下你的密码，你的命运才能改变。如果神不修改这个密码，那你没有用的。所以就是神说了算，是外在的造物主说了算。那佛教呢？佛教跟其他宗教不一样，他不认为这个世界有一个造物主。这个佛教对这个世界的解释啊，差不多就是四个字。这个四个字就是因缘因果，因缘因果。因缘就是一种条件，各种不同的条件，然后这个条件具备了，它就会产生相应的结果。这个条件呢，其中最关键的因素是什么？最关键的因素是什么？最关键的因素就是人的这个思维，你的心理活动，以及由这个心理活动产生的行为，这个是一个最关键的因素。所以佛教里面就是讲到这个业的力量，心理的力量，认识的因素，心理的因素，行为的因素，决定了我们的命运。所以佛教认为命运的力量是来自于每一个人的生命的内在，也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的命运都是自己造成的，每个人的命运都是自己造成的。但是我们能不能成为命运的主人啊？我们能不能成为命运主人？虽然我们的命运是自己造成的，但是呢，你未必可以成为命运的主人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既然我的命运是自己造成的，可是我又为什么不能成为命运的主人呢？这个关键问题在哪里？关键问题就在于我们现在问一问每一个人自己，你现在能不能做自己的主人？比如说你面对你的各种情绪，各种不良的习惯，当你面对这样的一种负面情绪和不良习惯中，你能不能做得了自己的主人？其实我们是做不了自己的主人的。比如说你生气的时候，你能不能让自己立马不要生气？你很在乎一个人，在乎一件事情，你能不能让自己不要在乎？哎呀，那个东西不要在乎了，太痛苦了，不要在乎了。你每天内心很烦躁，你能不能让自己啊不要烦躁了，赶快睡觉吧？能不能做得到啊？做不到。因为我们的生命呢，因为这种无明的力量，我们每天都是活在一种不知不觉的状态中，我们不知不觉的被各种文化所催眠，接受了很多错误的观念，我们不知不觉的在应用各种错误的观念，形成了很多不良的心态，不良的生活方式，不良的情绪，然后这些情绪呢，形成了之后，我们还是不知不觉，我们从来没有想过要去了解自己的内心，我们也从来没有想过我们需要去管理自己的内心。
我们总是在不知不觉中让那些负面的情绪在不断的增长，力量越来越强大。我们总是不知不觉的让那些不良的习惯力量越来越强大。当这些情绪、这些不良的习惯力量越来越强大的时候，它早已经成为我们生命的主人。本来这些东西它并不是我们生命的主人，因为我们缺少一种智慧的关照，我们就会把我们自己生命的主权拱手让给这些不良的习惯、负面的情绪、各种各样的烦恼。然后这些烦恼呢，它成了我们生命中的真正的主人，每天都会在支配着我们的生命。我们忙忙碌碌，身不由己，甚至痛苦不堪，因为我们做不了我们当下心念的主人，那就意味着我们做不了生命的主人。而这些不良的行为、不良的习惯所产生的这个作用，同时它又在进一步的影响着我们的生命，同时又在影响着我们未来的生命。所以我们的生命啊，就是它是我们自己造成的，但是呢我们又做不了自己的主，所以就是我们的生命，就是我们的生命啊，很悲哀的地方。但是这种力量绝对就是来自于我们自己的生命的内在，这些不良的情绪也是我们自己培养起来的，因为我们没有智慧，没有智慧的关照，我们缺少对自己内心的认识和管理，所以在自己的把自己的内心搞得乱七八糟了，给我们的生命制造了无穷无尽的恶果。那么这些恶果呢，它还是需要我们自己去承受，还是需要我们自己去承受。所以这个佛教告诉我们，就是我们的命运是它是我们自己造成的。那么如果在其他宗教来说，他认为命运就是神决定的，不是你自己造成的，你自己是改变不了的，要你上天堂你就上天堂，要你下地狱你就下地狱。那佛教呢，他也讲六道，那你可以继续做人，或者继续这个，或者升天，或者当这个当畜生，或者下地狱，那事实上都是代表着你生命在发展的过程中形成的不同的形态，不同的形态，都是不同的生命形态和人格的展现。那既然我们的命运是自己造成的，那同时也说明一个什么道理呢？说明我们的人的命运是可以改变的，命运是可以改变的，是可以改变。你改变命运，怎么改变命运？那就是要从我们的认识开始改变，要从我们的认识开始改变，就是我们现在的这个命运的形成，凡夫的这种命运的形成啊，就是充满着烦恼、迷惑、痛苦这样的一个命运的形成啊，它跟无知有关系，跟无明有关系。所以我们要改变这种命运呢，我们就需要建立一种正确的认识，
我们需要去传承一种智慧的文化。所以我经常想着这个文化对人来说啊，真是非常的重要，真是非常的重要。我们介绍一种什么样的文化啊，我们很有可能就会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。其实呢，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这个生命品质其实也就是文化的一个产品。所谓生命品质，就是我们的人格，我们的品质。我们介绍了不同的文化，这个不同的文化呢，它会让我们形成不同的人生的观念，不同的这个世界观、人生观、价值观，思考方式，做人，甚至生活方式，我们的所有的一切啊，可能不知不觉中都在，都是因为接受到某种不同的文化的影响。不同的文化，它可能会使我们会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？我们到底是一个文明人，还是一个野蛮的人？是凡夫凡人，还是圣贤？是普通人，还是智者，还是哲学家？所以文化在这里边啊，会起到的作用非常大。所以我经常在觉得，这个，因为我们最近呢，正好给那个这个歌友会，就是戈壁啊，重走玄奘路的那个系统的那些人，给他们做了一个关于玄奘的精神的讲座，怎么样去帮助大家去真正的认识玄奘的精神。在讲到这个讲座的时候呢，我就想到了什么呢？就是想到了这个玄奘他的这个求法，这个求法对于我们人类到底有多大的意义？到底有多大的意义？我给他们提出来的这个意义有四点，有四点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文化传承的意义，他在给我们传承一种智慧的文化。这个传承一种智慧文化非常重要啊，对我们人类的价值简直是不可估量。第二种呢，就是精神追求的意义，建立一种高尚的精神、高尚的人格、高尚的生命的品质，这对我们人类来说也是无与伦比的意义，不只是对我们中国人，对所有的人，因为这是代表着你将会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，所以追求一种高尚的精神追求，因为精神就是代表着我们的存在，我们有什么样的精神，就是代表着我们是一个什么样的存在。第三点我说到的就是这个生命探索的意义。生命探索，每个生命都有永恒的困惑。同样作为玄奘三藏大师，他为了追求佛法，追求佛法并不是为了追求佛法而追求佛法，追求佛法是为了解决生命的困惑。这个生命的困惑呢，其实也就是我刚才前面说到的几大困惑，我是谁，生从何来，死往何去，人为什么活着。玄奘他既有这些困惑，其实我们所有的大千世界芸芸众生，每个人都会有，都存在这些困惑，只不过是意识到了还是没有意识到了。那么对于这样的一种永恒的困惑，
如果没有一种智慧的文化，他是没有办法把它解释清楚的，他是没有办法把它解释清楚的。而玄奘他所做的就是把这样的一种智慧的文化介绍过来，帮助我们，帮助他自己解决困惑，同时也帮助芸芸众生来解决生命的困惑。第四呢，就是降魔成道的意义。降魔成道，这个降魔成道意义很重大。每个生命都有佛性，但是也有魔性。这个修行呢，就像玄奘，我们讲这个《西游记》里面讲玄奘西天取经，他要这个要经历的9981难，一路上碰到很多妖怪，每个妖怪都要把它吃掉。这妖怪是什么东西啊？其实妖怪就是我们内心的各种情绪的外化。我们内心有很多负面情绪，其实这些情绪就是妖怪。我们每一个人的内心都有很多妖怪，这些妖怪啊折腾了我们不得安宁。西游记它就是把这些妖怪给人格化的。所以降魔最重要的不是降的是外魔，最重要降的是我们的心魔。降伏心魔，那就是需要有佛法能够看清我们内心的这些妖魔。这个释迦牟尼在菩提树下降魔成道，其实最主要是要降伏心魔。所以佛法对我们的人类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，就是在帮助我们降魔。我们的命运就是因为有很多的困惑，有很多的烦恼，这些还有错误的观念、不良的行为、不良的习惯，它在影响着我们的命运，它在左右着我们的命运。所以我们现在要改变命运，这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那就是我们需要对生命有一个正确的认识。所以佛法的智慧，我们好在有佛法的智慧，它可以帮助我们看清生命的真相。在佛法的修行里面，非常重视正见禅修。正见，什么叫正见呢？就是佛的对生命和世界的能力之后，随着我们观念的改变，然后我们就会达到心态改变，生命品质改变。这个就是我们现在也有一个修学的组织叫菩提书院。这个我在这个修学的系统里面，我给提出18字方针。这个18字方针，首先在态度上要真诚、认真、老实。所谓真诚、认真、老实，真诚就是要真切的面对自己生命存在的问题，这个是很重要。认真，那就是我们找到一个正确方法的，我们要认真的去面对，去介绍，去学习，那在这个方法上，就是要理解、介绍、应用。你去介绍传承一种智慧的文化，你要去理解它，要介绍它，你要把这个佛法的智慧变成你的认识，变成你的观念。所以学佛很多时候不是求求拜拜，学佛事实上是要学佛的智慧，是在介绍一种佛的智慧，把佛法的智通过学习。你看这个佛陀在这个45年说法中讲的这个佛教的经论有几千卷，一两万卷，有这么多的经论。那我们就是在学习这种智慧，把这种智慧呢，通过学习了之后，把它变成自己的认识，变成自己的观念。然后最后呢，我们通过学习了之后，就能够达到观念改变到心态改变，
最后到生命品质改变，观念改变，心态改变，到生命品质改变。就是命运是可以改变的，命运是自己造成的，命运是可以改变的，但是这个改变最主要是要靠自己。所以佛教讲自依止，首先要靠自己。就像我们的人生有很多的事情别人是不能代替的，吃饭不能叫别人代替，身体不好，哎呀我生病了，我很有钱，你们谁帮我生一下，不行啊，这个没时间，你们帮我上一下厕所，不行，上厕所也要自己上，吃饭要自己吃，生病要自己生，修行治疗也要自己治疗，你也不能找别人帮你治疗，那修行呢还要自己修，所以你要改变自己的命运还是要靠自己，靠自己努力。但是怎么样才能靠自己努力呢？每个人都想，有很多人都会追求真善美，但是要有智慧，没有智慧啊是不行的。所以佛教里面讲智一止还要法一止，所谓法就是你要接受一种智慧的文化，对我们很重要，佛法就是一种智慧文化，你接受了一种智慧文化，你才有能力去认识生命，你才有能力懂得怎么样去改变自己。所以佛教讲法很重要。那如何才能更好的学法呢？佛教又告诉我们要依止善知识，你要找到一个好的老师。所以真正你要改变命运的学习，三个条件：第一，自己努力；第二呢，接受一种智慧的文化，也就是有正确的方法；第三，要一个好的老师，好的老师他才能够指导着你来学习修行。佛教是博大精深啊，这个要如何的去学，没有一个好的老师自己学很难。佛法就像大海一样，很多人他是不得要领，这个学习不容易，但是如果我们能够得到善知识的引领，那么我们就可以摆脱这种生命的迷惑，走向生命的觉醒。